男人误入一座诡异小镇，这里摆放着大量假人。还没等他弄清楚情况，不远处传来刺耳警报声，强哥这才回过神来，自己竟然意外闯入核爆基地。眼看距离爆炸只剩半分钟，几名士兵立马坐回汽车急速离开，根本就不理强哥的死活。就在这生与死的紧要关头，强哥立马冲进一间野外别墅，找了半天也没找到躲藏位置。此时他发现身后一台国产冰箱，他立马把冰箱里的东西清理干净，想也没想就躲了进去。下一秒便发生毁灭性爆炸，小镇成为爆炸的中心点，短短几秒就被夷为平地。士兵开的汽车正急速狂奔，最终还是被爆炸冲击波撕成粉碎，而强哥躲藏的国产小冰箱却毫发无损，意外被冲击波给击飞108000里，连续翻滚2年半后才停下来，强哥却因此躲过一场生死劫难。